兄弟们，还记不记得去年我钓大青鱼那个地方？我们前线钓友给我发来消息说，那个地方又出大鱼了。哇，去年我钓的那个90几斤，我说有100斤，你们非说它只有90来斤，没有100斤。今年我硬是想要去钓个那个100斤巨物给你们看一下，挑战一下。那个里面那个钓友说120几斤、140几斤的都有，他说以前打网打起来过啊。我们再去挑战一下，走。丽，你这是拿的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呀，这个可是好东西。今天要是钓到鱼了，晚上就安排。今天我把位置选在了去年就是那个对岸钓的啊，今年就选在这个对面了。因为那个大青鱼它是可精的鱼了，它上过当的地方，它吃过亏的地方，它一定不会再去了。我是这样觉得的啊。今天用了个9米的杆子啊，16号的主线，14号的子线，18号的浮漂。然后用的是17号的钩子啊，我们的线长的话是14米啊，钓这个大青鱼线长一点，更有优势控它啊。水深我们已经找好了，干抛下去了，这会儿来给它打点窝啊。我提前让我那个钓友给我打了个重窝，今天来直接补窝就可以了。已经打了好几天，我们打了看发窝了没有啊？还是先来给它补一点。开反了哟，就打到浮漂那个位置就可以啊，浮漂后面一点点，或者正在浮漂那里就可以了。来吃饭，这个钓大鱼你们都知道，打完窝之后就是耐心等候，比的就是一个耐心，对吗？知道吧？你只要把窝子做好了，耐心等，它总有一个时候要吃，要上当，它想吃，它其实是很想吃的，它就是害怕，但是它怕的，它吃，哎，好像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可以吃，它就吃了，你就把它打到了啊。再吃，你吃进去，顶的这个老高，等它黑，等它拖着跑，哎，好，要拖着跑了，好，嘿，啊，中了，哇，这个天呐，快下来，妈呀，哇，中了，哇，好大，快，往那边走，往那边平的地方走，喂，那个坎子那里我斗不赢他，那不好溜。你看那个水，你看它游的全那个水面上，哇，好闷啊，这声音，好闷，哇，终于等到你了！哎呀！哇，发脾气了。那里是个坎子，不要去，那里是个坎子。哇，那里是个坎子，大哥，要磨线，过来。过来呀！你过来呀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，拔河了！哇，好猛啊！快！这声音好吓人，闷沉的。16号的大线拉出这种闷沉的声音，哇！幸好我线长，拔回来了，还有力，还要有力，还要发脾气。假的，这个是假的，我就知道它是假的。快往后退，不发力就往后退。你看吧，我说是假的吧？哎呀，我说是假的吧？又发脾气了，气！哇，声音闷的，好闷，还不知道多大。哇，没力气了，起来，顶，哇，大，哇塞，哎呀，哇，好带他去。
蛮牛，哇！哎呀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啊！回来，起来，起来，哇，起来了，哇，不小不小不小，好大，上面挂了个树枝，哇，看到没有？黢黑的，黢黑的，哎呀，走，哎呀，又来了，好聪明，这个鱼必须要把它的力气消耗完，那才敢去抄它。你看它，一个猛子就下去了，就扎下去了，消耗它。起，哇，起来了！后退，快，这会儿就不让它下去了啊！起来，就别让它下去了，再下去就搞不赢它了，人已经没力了，哇，没力了，看到鱼了，来，准备抄它，摄影师。抄到没有？快抬起来！哇，好大！天哪，你看它这个肚子在这个沙滩上面磨伤了，就下面你看没有？这下面是个浅滩，它在这个浅滩上磨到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看到没有？好大一条，黢黑的水库大青鱼啊！哇，守几天，终于守到它了。皇天不负有心人啊，这就是。来，拍个照啊！我试着抱一下，看能不能抱得动。我估计够呛。合个影啊，乖点啊，不要绑啊，不要绑。1、2、3，我的妈！哇，快，抱不动了，摄影师快，谢谢你，把你放掉。这么大的鱼，在这个水库长这么大，实属不易啊！我们就把它放流了，放走啊！吸2口气，对，这里是个浅滩。好，走了，拜拜。再次，黑了，1、2、3，再来，哎呀，哇，黑了，哇，来了，快，哎呀，要往水里拖了，乖呀，哇，我的妈呀，哎呀妈呀，好大劲，快，往岸上走，安全一点，哇，看到没有，那个窝子里面，哇，哎呀，妈呀！哇，妈呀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好大劲！快！后退！哇塞！你也太滑了吧！在窝子里吃了几个小时了，太谨慎了，这个大鱼！哇，妈呀！哎！来，不是你上来，就是我下去。来，哇，好大劲，好沉啊，这条。又是个大家伙，哇，小不了。哎呀，妈呀，在那边是个坎子。哎，哎呀，哇塞，妈呀，过来，大哥，那边是个坎子，过来，这里好深，哇，过来，对，哇塞，好大劲啊！快，没发力，赶紧往后退，天哪！哎呀，
下去了。没力了，真没有力气了。没力了。定在这里，定着。我没力气了。你跑不掉了。乖啊乖，我们就只看一眼，看一眼就可以了。看一眼我就放你回家啊。于大哥，好大哥，你别发脾气啊。好有劲啊！救命的！妈呀！哇塞呀！妈呀！没力气了，没有力气了。没力了，我歇一会儿，让我歇一下，大哥。这会儿人已经没力了，就靠我的重量了。妈呀！人都要拉起来了，我睡着他都给我拉站起来了。别闹了，哥呀，你别闹了，差不多了啊。对，稳着。妈呀，回来，哎呀，求你了，哥，我没力气了，哥，求你了，只喝个饮，求你了啊，快点，退，哎呀，他又开始了，哎呀，哥，别，我没力气了，好，孙医生，看，上来了，我把它顶着，准备抄它啊，来，准备抄它，哇，抄到没有？好，那我松线了啊。哇，这简直是太漂亮了啊！看鱼中的精灵，哇，这皮毛，乖，打个波就放你回去啊！这丽丽的鱼了啊，乖啊，抱一下，合个影啊，我们合个影我就放你回家啊！你长这么大，太不容易了，我能不能抱得动啊？1、2、3，哇，天哪，好重啊！抱不动，放了，回家啊！哎，等一下啊，缓一下。哇，你看它还有劲，缓都不用缓，直接走了。孙医生，收东西，去搞大餐，请你吃大餐了。虽然说没钓到那个100斤的，但是运气也是极其的好啊，一天钓了2条巨物，赶紧去庆祝一下。走，请你吃大餐。这么辛苦，这会儿就给你安排上了啊。待会儿好好喝一杯啊！哇，这酒还真绵密啊！来吧，我们先走一个，庆祝一下啊！庆祝我们钓的大鱼！哎，干杯！好，干杯！辛苦了啊！这次过来真是太幸运了，感谢你们这几天的照顾啊！来，我们再碰个杯，我们下次会有机会再来挑战一下那个更大的啊！谢谢你们这几天照顾啊，辛苦了。